Hello， 大家好。最近全家现在都阳康了，但是孩子和老公半夜老是咳嗽。的邻居83岁的老奶奶给了个配方，方法我试过，真的不错。今天呢就分享给大家，下面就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首先呢，我们准备一些的橘子皮、萝卜、生姜。萝卜小的1根就可以，大的只需要1瓣。先用菜刀将它1分为2，再2分为4。先将萝卜切成小片，将切好的白萝卜放在一旁，暂时留着备用。再将橘子皮清洗干净，同样放一旁，暂时留着备用。生姜去皮切片。桌台上准备一个砂锅，将我们准备好的橘子皮、白萝卜、姜片一起倒入砂锅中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开大火，先将它们在砂锅中煮开。煮开以后盖上砂锅盖，再转小火，把它们在砂锅里面慢炖30分钟。炖好之后，先不要着急的打开砂锅盖，关火，先让它们在里边焖3分钟。焖好之后，我们再打开砂锅盖，将它们全部倒入一个大碗中。经过这样简单的操作，就全部做好了。白萝卜呢有润肺通气的效果，橘子皮呢清热解毒，而姜片呢能驱寒。这3种加在一起呢，对咱们的咳嗽非常有作用。我刚刚试过，效果真的是非常的棒。每天在睡觉前喝这么1碗，连续坚持喝上1周，你的咳嗽就没有了。这个方法非常的有效，很多人呢最近都阳了，而且咳个不停。那么今天呢就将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如果你和我有同样的问题，那就赶紧收藏起来回家试试吧，并麻烦你用发财的小手将这个视频转发到更多身边的人知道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